纪录片《给十九岁的我》近排争议不断。呢套片在星期四公布的香港电影金像奖提名名单入边，入围最佳导演、最佳电影和最佳剪接三项大奖。但英华女学校发声明话，决定退出当中最佳电影的轮选。校方解释，《给十九岁的我》近日引起社会关注，经审慎考虑后决定退出相关轮选，并会继续同制作团队以及有份参演的校友沟通，深入检讨事件。但多谢香港电影金像奖协会和评选委员的提名。香港电影金像奖协会董事局主席易东升在记者会上说，要等收到校方的正式通知，再开会讨论如何处理和回应。